為什麼拒絕我？作者袁妙霞，出版社小樹苗。秋高氣爽，是郊遊和燒烤的好季節。小節約了好朋友，星期天到郊外燒烤。小節和朋友分工合作，小節準備玉米，火火準備水果，青豆準備飲料，朗朗準備零食，貝貝準備燒烤用品。星期天的早上，小節一覺醒來，不好了，已經快到集合時間了。小節匆匆忙忙梳洗，匆匆忙忙出門。大家都帶備咗自己負責嘅東西，準時來到集合地點。小節氣喘吁吁地跑來，大家都很奇怪，他沒有帶任何東西啊。小節，你負責的玉米呢？朗朗問。糟糕，我忘了，玉米留在家裏了。小節忘記帶玉米，沒有盡到責任，大家都燒烤不成，掃興極了。這天，侯先生召集大家幫忙到田裏收割蔬菜。小節和朋友都來了。侯先生說：蔬菜已經成熟了，今天必須收割完畢，否則蔬菜會爛掉。侯先生把一塊田分成6份，每人負責收割一片。大家都好認真咁工作，忙碌了一個下午，大家都完成任務了。只有小節，小節做事很不專心，工作嘅時候少，東張西望嘅時候多。大家收割完畢了，他負責的那一片還像沒有收割一樣呢。天色已晚，不能再收割了。小節沒有盡到責任，把蔬菜都浪費了。村裏1年1度嘅賽跑接力大賽快要舉行，這是村裏的盛事，大家都興致勃勃準備參賽。小節跑步雖然不及小花鹿快，但也跑得不慢哦。他想跟朋友組隊參賽，可是青豆拒絕了他，火火拒絕了他，連貝貝都拒絕了他。小節想，他們都是我的好朋友，什麼都不願意跟我組隊呢？朗朗告訴小節，大家都說你做事沒有責任感，而都不願意跟你組成一隊。小節對朋友說，對不起，我以後做事都會認認真真的。既然小節這麼說，大家就答應跟他組隊參賽。果然，以後每次訓練，小節都準時到達，認真練習。經過一番努力，大家都進步不少呢。比賽日子到了，大家都給參賽健兒打氣。請各隊伍準備，力大賽快要開始了。侯先生透過揚聲器說，小節那隊雖然沒有勝出，但小節認真努力地完成比賽，大家都為他的表演喝彩呢。